大家好，我是安嘎，很高兴担任2022中国野生生物影像年赛的推广大使。我们国家自然生态多样，孕育出许多只生活在中国的物种。为了让更多的人了解他们的生命故事，今年的中国野生生物影像年赛将带领大家聚焦中国特有种，关注生物多样性。今天我要向大家介绍的中国特有种是高原精灵普氏园羚。那它们的特点呢，是每一只羚羊的屁股上都有一只白色暗心，配上它们呆萌的脸庞，看起来十分有趣。除此之外，你们还知道哪些中国特有种吗？参与中国特有种接力活动，一起来认识并分享你知道的中国特有种吧。记住来时的路，曾经雪火相随，记住有过的痛，数遍伤痕累累，记住说过的话，此去为了谁？那是今生的承诺，心中不忍成灰。